欢迎收看每日焦点新闻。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亲临香港出席庆典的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今日朝早在会展举行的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大会暨新一届政府就职典礼上面发表重要讲话。习近平指出，香港回归祖国开启了香港历史的新纪元。香港回归25年来，在祖国全力支持下，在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和社会各界的共同努力下，一国两制实践在香港取得举世公认的成功。他说，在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0周年大会上，他曾经讲过，中央贯彻一国两制方针坚持两点，一是坚定不移，确保不会变不动摇，二是全面准确，确保不走样不变形。今天他要再次强调，一国两制是经过实践反复检验的，符合国家民族根本利益，符合香港澳门根本利益，得到14亿多祖国人民鼎力支持，得到香港澳门居民一致拥护，亦都得到国际社会普遍赞同。这样的好制度没有任何理由改变，必须长期坚持。他形容一国两制是前无古人的伟大创举，一国两制的根本宗旨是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保持香港澳门长期繁荣稳定。中央政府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国家好，为了香港澳门好，为了港澳同胞好。习近平随后对香港提出4个必须和4点希望。4个必须包括：第一，必须全面准确贯彻一国两制的方针；第二，必须坚持中央全面管治权和保障特别行政区高度自治权相统一；第三，必须落实爱国者治港；第四，必须保持香港的独特地位和优势。4点希望包括：第一，着力提高治理水平；第二，不断增强发展动能；第三，切实排解民生忧难；第四，共同维护和谐稳定。在提出第四点希望，共同维护和谐稳定的时候，习近平特别指出，经历了风风雨雨，大家痛感香港不能乱，也乱不起， 更加深感香港发展不能再耽误，要排除一切干扰，聚精会神谋发展。习近平早上出席香港庆回归25周年大会，发表重要讲话的时候提到，特别关心关爱青年人，希望香港青年都投身到建设美好香港的行列中，用火热的青春书写精彩人生。习近平在讲话中强调，要特别关心关爱青年人，他指青年兴则香港兴，青年发展则香港发展，青年有未来则香港有未来。他认为要引领青少年深刻认识国家和世界的发展大势，增强民族自豪感和主人翁意识，要帮助广大青年解决学业、就业、创业、置业面临的实际困难，为他们成长成才创造更多机会。习近平希望每一个香港青年都投身到建设美好香港的行列中来，用火热的青春书写精彩人生。习近平在发表重要讲话的时候，尾段引用唐代诗人孟郊的《上包祭酒》最尾两句：愿将黄鹤翅，一借飞云空。坚信有祖国的坚定支持，同埋有一国两制的坚实保障，香港一定能够创造更大的辉煌。习近平今日出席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大会暨香港特别行政区第6届政府就职典礼，分别为行政长官李家超同埋主要的官员监誓。习近平在会中指出，广大市民对李家超同埋新一届特区政府充满期待，希望李家超忠诚履行行政长官的宪制责任，带领特区政府全面准确贯彻落实一国两制方针同埋基本法，团结香港各界人士，务实进取，推动香港由乱到治走向由治及兴，续写香港一国两制实践的新篇章。习近平又指，中央将全力支持李家超和新一届特区政府依法施政，对李家超和新一届特区政府和香港的未来充满信心。李家超感谢习近平和中央政府的信任，他表示深知自己责任重大，将全力以赴，带领特区政府扎实工作，展现施政的新气象，希望习近平放心。随后，习近平在李家超的陪同下会见了香港特别行政区新任行政、立法、
司法機關嘅負責人。就職典禮之後，習近平主席先後會見新任行政長官李家超，以及行政、立法和司法機構的負責人，包括終審法院的首席法官張舉能、政務司司長陳國基、財政司司長陳茂波、律政司司長林定國、立法會主席梁君彥、行政會議非官守議員召集人葉劉淑儀，以及新一屆特區政府主要官員和全體常任秘書長。新任行政長官李家超宣誓就任後致辭，李家超表示感謝中央和市民對他的信任，他將全力以赴共建關愛共融有活力的香港，並指未來會全面準確貫徹落實一國兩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維護憲法和基本法確立的憲制秩序，維護國家主權、安全和發展利益，保持香港長期繁榮穩定。李家超指今日以謙卑的心情在中共中央總書記、國家主席、中央軍委主席習近平監誓下就任，感謝中央政府和香港市民對他的信任。他提到香港自回歸以來取得多項驕人的成就，同時都經歷不同挑戰，包括環球的金融危機、2014年違法佔中、2016年旺角暴動、2019年社會暴亂、外部勢力干預香港事務危害國家安全以及新冠疫情等，但是凭借着中央强大的后盾支持，一国两制的生命力和优越性，市民的自强不息，香港每次都克服挑战，重上新台阶。李家超续指，未来五年是香港由治及兴的关键时期，政府将迎难而上，以结果为目标去解决社会问题，提升管治效能，为市民解困，强调不积小流无以成江海，持之以恒必有所成。他又指发展是解决社会问题和改善民生的金锁匙，政府施政会以民为本，增加多元土地供应，精准防控疫情，制定青年政策，鼓励年轻人拥抱大湾区的机遇。李家超提到，在发展的同时，政府亦会居安思危，有充分能力应对国家安全、金融安全、食物卫生及物资供应等风险，并重申香港现在站在新的起跑线上，对于过往的成绩不会骄傲自负，对未来的挑战会迎难而上，呼吁市民团结一致，为香港长期繁荣稳定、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作出贡献。国家主席习近平结束在香港的各项活动，除了习主席的讲话之外，政界还有什么值得关注的呢？一起和巴士的报告总编辑李彤谈谈。李彤你好。你好啊，咁習主席咧就結束咗喺香港嘅行程，來去咧都係乘坐高鐵嘅。一方面咧有保安同埋防疫等考慮，同時都係親身體驗一下咧內地同香港嘅互聯互通。內地近期再有多條嘅高鐵咧就係開通，咁等到疫情舒緩之後，高鐵咧會將香港同埋內地嘅東西南北都係連繫起嚟嘅，可以進一步促進兩地嘅經濟發展。咁講翻習主席今次嘅行程嘅亮點之一咧，可以話就係首次有國家領導人嚟香港嘅時候，單獨會見六大紀律部隊代表並且係合照嘅。對比起2017年咧嚟香港嘅時候嘅行程當中咧，當時習主席咧就曾經同200多名咧嚟自政商界嘅社會各界人士咧就係會面同埋合照嘅。今次都有咁嘅安排，可能係防疫嘅關係，人數就冇五年前咧係咁多。根據現場嘅片段睇到咧，坐喺第一排嘅嘉賓啦，包括咗全國人大前常委范徐麗泰、基本法委員會前副主任梁愛詩、基本法委員會副主任譚慧珠、全國政協常委陳馮富珍、何柱國、余國春、嘉華集團主席呂志和同埋港協暨奧委會會長霍振廷等人噶。而今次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單獨會晤咗紀律部隊代表，咁所以都比較受到政界人士嘅關注噶。咁據了解咧，今次參與會晤嘅並非全部都係紀律部隊嘅領導階層，反而咧就係特別安排咗前線嘅成員。以警隊為例，不少人仲曾經在2019年的黑暴期間衝在前線的警員。據聞這次的安排令到紀律部隊的人員士氣大振，政界人士都關注這個安排，並且認為顯示在新的政局之下，中央對於紀律部隊和國家安全的重視。全國港澳協會副會長劉兆佳就認為，今次的會晤和合照是中央要表達對紀律部隊的肯定和感謝，勉勵
为日后咧喺国家安全同埋喺维持社会稳定方面咧发挥作用。佢话呢次嘅行动除咗系表达咗领导人肯定纪律部队喺止暴制乱嘅作用，亦都传达咗咧中央对于纪律部队嘅支持噶。刘少佳又指出咧喺2019年修例事件期间咧，就连政府内部咧都对纪律部队嘅手段咧就系手法咧就系有啲异议噶。咁嗰阵时候咧，中央就出面支持，令到纪律部队咧就系维持团结同埋士气，避免咧就系四面楚歌、斗志涣散噶。咁其后咧嘅表现更加系勇猛。咁及后咧，政府嘅管治班子换人啦，多名纪律部队出身嘅人士成为咗问责官员。咁可以见到中央嘅信任，今次咧就再次发出对中央支持纪律部队嘅信号噶。有政界中人士就话，习主席喺今年嘅七一讲话中，国家安全咧系其中一个重点，尤其是系面对国际形势嘅急剧变化啦。未来国家仲要面对好多嘅外部挑战，香港咧就唔会独善其身噶。咁确保纪律部队守护香港嘅国安底线咧系尤为重要噶。唔该晒你，唐。今日系香港回归25周年，内地官媒《人民日报》发表署名文章，指出一国两制系解决历史遗留嘅香港问题嘅最佳方案，亦都是香港回归祖国之后保持长期繁荣稳定的最佳制度。文章指出，受各种内外复杂因素影响，反中乱港活动猖獗，香港局势一度出现严峻的局面，但是目前已经由乱到治，正处于由治及兴的关键时期。事实将继续证明，堵塞漏洞、弥补缺陷、兼顾各方利益的一国两制制度，将更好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更好落实中央全面管治权，更好促进香港长期繁荣稳定。另外，《环球时报》亦都发表社评，指历史更见证一国两制这个创举，在香港落地生根、开花结果。但文章提到七国集团峰会呼吁尊重香港的权利和自由，认为是美国等西方政客至今不忘对香港的殖民旧梦，妄想将香港当成是反华的桥头堡。文章亦提到反中乱港势力的干涉之手已经被国安法斩断，香港市民的国家安全意识空前凝聚，反中乱港势力的干扰破坏必然是徒劳的。在北京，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回应英国首相的韩信较早前录音讲话时的涉港言论，赵立坚表示，中方已经多次阐述有关中英联合声明的立场，重申香港是中国的香港，任何外部势力无权干涉，强调英国对香回归之后的香港没有主权、没有治权、没有监督权，亦根本不存在所谓的承诺。赵立坚又斥英方一再躲中英联合声明说事，只是再次暴露他们的阴暗过时的殖民主义心态，同埋打住人权旗号抹黑香港形象的险恶意图。他促请英方应该正视香港已经回归祖国25周年的现实，客观公正地看待香港发展，尊重中国的主权和统一，停止干涉香港事务和中国内政，不要再为中英关系制造麻烦。本港昨日再多28宗怀疑 BA.4 或者是 BA.5 的个案，医学会传染病顾问委员会联席主席曾其恩相信，相关病例主要由输入个案带入社区，他又预期本地 Omicron 的 BA.4 以及 BA.5 个案占比会继续上升，可能会逐步成为主流。曾其恩发现两种病毒有逃逸、有逃逸的效应，康复者和接种三针疫苗人士亦有可能会受到感染，建议缩短现时康复半年豁免打针的期限，同时要继续鼓励幼童和院舍人士等高危群组打针。感染和传染病医学会副会长林伟信则指出， BA.4 和 BA.5 的病毒在严重性和现时流行病毒分别不大，但疫苗对病毒的效力就会下降。他预期当 BA.4 和 BA.5 病毒占比更高，疫情仍会上升，但认为目前不必收紧社交的距离措施。转睇睇国际新闻，美国总统拜登到西班牙出席北约峰会之后见记者表示，华府未来数日将宣布再向乌克兰提供8亿美元的军事援助，新一批军事援助将包括先进防空系统、反炮兵雷达、海更斯多管火箭系统弹药。拜登强调，
只要有需要，美国和盟友会支持乌克兰，确保乌方不会战败。他又指，在俄乌战事前曾经警告俄罗斯总统普京，如果要入侵乌克兰，只会令北约变得更加强大。普京以为自己可以破坏以及削弱北约，但明显是没办法做到。俄罗斯和乌克兰的战事持续，俄军撤离位于黑海距离南部沿岸数公里外的蛇岛。俄方国防部指出已经完成在蛇岛的指定任务，撤离是释出善意。而乌克兰方面则表示是乌军迫使俄军撤出蛇岛，稍后会派部队进驻当地。俄罗斯表示，俄军撤离显示莫斯科无意阻碍联合国开放人道走廊以及运送乌克兰粮食出口的努力。俄方又指，在俄军撤出之后，不容许基辅当局以俄罗斯控制黑海西北部地区而无法出口粮食为由炒作粮食危机。俄罗斯总统普京强调未有阻碍乌克兰的粮食出口，又指是乌克兰在港口附近设置地雷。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表示，蛇岛是重要的战略据点，乌克兰重夺控制权将改变黑海形势。他指，虽然未能完全确保安全，但至少可以限制俄军的行动，相信可以一步步迫使敌人撤出乌克兰的领土。俄罗斯外交部传召英国驻当地大使，就英国官员近日对俄方领导人发表的冒犯性言论提出抗议，强调不能够接受。外交部又指，部分言论是蓄意散播虚假信息，尤其是指俄方威胁使用核武，认为在有教养的社会当中惯常要为有关言论道歉。英国首相约翰逊星期三受访的时候表示，俄罗斯总统普京显然不是女性，如果是就不会向乌克兰发动战争，认为今次特别军事行动是毒害男子气概的完美例子。普京昨天反驳指，英国前首相戴卓尔夫人受帝国野心驱使，曾经向阿根廷开战以争夺福克兰群岛主权，约翰逊的评论并不正确。另外，英国国防大臣华礼士日前亦都指普京是个疯子，患有矮子综合症，又批评俄外交部法女发言人扎哈罗娃每周都发表威胁向所有人发动核攻击的言论。今日的每日焦点新闻讲到呢度，我哋下次见，拜拜。